我们恋爱快四年了，在这四年里我感觉他对自己和对朋友都特别的好，尤其是他给自己买东西都特别特别的舍得，对我就是一二百块钱就完事了。我买东西贵也不是经常买，身边的朋友都买一些这一类的东西，给他买一些便宜的东西是因为觉得他年纪小，用不着买这么贵的东西。我管着他，他还不听，跟我讲话都是我说一句他说下一句，脾气也比较急，这以后要是我跟他结婚过日子还怎么过下去。相处了四年，摸着自己的内心问一问，我对你怎么样，好好问问自己。为何你不懂我的心，是真的不懂吗？来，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。男嘉宾刘先生30岁，来自辽宁，个体；女嘉宾吕女士23岁，来自辽宁，待业。来，有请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谈了四年恋爱了是吧？是。打算什么时候结婚？一年吗？啊，一年左右。这个是谁觉得谁不懂谁啊？你觉得他不懂你？是。怎么了呢？我自己平时喜欢买一些东西啊，然后呢他呢就说这个钱呢就乱花了，嗯，然后我就觉得我自己有这个消费能力嘛，我就想买就买了，然后我就觉得他管的有点多了。觉得他管你的钱袋子了？对、哦、因为现在还没有结婚嘛。对对对对，是这样吗？不是。那是哪样？就之前吧，他就是买一个拖鞋，嗯，然后那个拖鞋都400-500块钱。之前他问过我，说：“哎呀，我买这双拖鞋呀。”我说、嗯：“好看是好看，但太贵了。”啊。后来他又背着我偷偷摸摸买了，啊、买了。我说：“我不告你不让你买吗？怎么还买？”完了，他告我：“哎呀，你看这个鞋，哎呀，质量这个好那个好，然后哎，我穿上还舒服。”然后还说，哎呀，这鞋我都能穿一辈子的。他之前他没有跟我说，他不让我买，我就以为是可以，我就买了。这买就买了吗？不就双拖鞋吗？对呀、啊，然后我也觉得没什么嘛。是啊，怎么了呢？太贵了呀，400-500一双拖鞋，完了他穿一辈子，他也不穿一辈子。去年买一双棉袄，告诉我，哎，这棉袄我能穿一辈子，今年又买一个。哦，姑娘挺好，就是挺会过日子是吧？她不会这样是吧？他会吗？比较节俭一些。哎，好姑娘啊，这不挺好吗？你就听他的话不就完了吗？但是我觉得这个我很喜欢。哎，谁的钱呀、啊，姑娘？他的钱。你让他花。那以后是我的钱呢。哦。除了这个还有别的吗？有啊。啥事儿啊？他跟他朋友出去的，因为他朋友那俩朋友都是结婚了啊。然后因为他们朋友的钱都是在自己媳妇那儿，每次都是他掏钱。啊哦，完一结账400-500，完自己还可高兴美的，完等到我这儿，俺俩出去吃个烤肉200来块钱，我说吃烤肉啊，告我，哎呀太贵了，别吃了，咱俩去自助吧，自助便宜，你还能吃饱。但后来他说他不吃自助，我带他去吃火锅了，然后他吃的也挺好。我可是我刚开始我明明就是想吃烤肉的呀，你们让我吃火锅。两三年之前不是吃过一次了吗？那我就想吃了呀。你是不是觉得说他给朋友花钱大方，给你花钱小气？我就心里有点不平衡。哎，你们俩这个谁脾气大呀？他吧。他。啊？他大呀。我怎么觉得你大？我脾气好。那你说他脾气怎么大吧？就是之前我给他买了个生日礼物，买了个衣服嘛，也挺贵的。完那天正好俺俩逛商场累了嘛，然后我就坐在那个小凳上，完寻思我看会儿电视剧，他就来攒起我一些。我寻思我回你一下吧，那天正好在家里，我自己把手指盖剪了，但是没磨，可能比较锋利，然后一下就刷那件衣服上了，当时就不乐意了。哦、相当于撩扯，两个人斗，弄他一下，挠扯一下，他挠扯一下，他衣服划了个口子，是这意思吧？对，但之前他根本的弄他不是那么闹法的、啊，那经常那手臂啊、胳膊呀、啊、手上呀、啊，他经常就拿着手就往人肉上抠。那你就别撩扯他呀。因为光上场累了，我实在没有事情干，他自己可倒好了，就捧个电话在那瞅。啊，然后呢？高兴之后他就扯下来告我，哎呀，你看你闹，你整的，明明是他自己先动手告我闹，告哎这衣服我不要了，你爱怎么弄怎么弄吧。
你是心疼那件衣服他不穿了对吧？这倒不是，是那什么，是他这个态度一点都不好啊。他还有什么脾气不好？这好像我觉得是你脾气不好。来接着说啊。就是之前俺们还有就是狗的事儿，就是我跟我爸我妈出去玩嘛，然后让他来接我们，接我们完了之后那天狗寄养在他家，完了我就寻思，哎，你把狗到时候给我吧，我到时候正好带回家得了。然后等到机场，我寻思，哎，我正好想一下狗抱一抱，因为那狗装在笼里面，放在车里，就是可能不得劲，我就得先把笼子拿出来。机场也不让长时间停车，这也谁都知道啊。然后你下来，你什么二话没说，然后你先去搂你的狗去了。那我老狗怎么完了就一扔，谁也不说，完了走的时候告我东西没有了。那我不是忘了吗？那我后来不就才过五分钟吗？那过五分钟你过两秒钟他也有人就捡走了呀。怎么就过两秒钟就有人捡走了？那天风大，谁闲没事等着捡东西啊？不，你回去找的时候你找没找着那东西？是不是没有了？没有，我不知道，他不是知道他是怎么丢的吗？这两个是钢琴上面的升号，就一直往上走，哒哒哒，最后到吵不动。我也没听太明白，问问接飞机把狗带去了。对，他说那个狗之前寄养在他家，然后呢我去接他，然后他非说叫我把狗带了。带上带去之后呢？带去之后完我寻思直接上车，然后直接就走回家就完事了呗。然后他可不让我给车停下来，他把狗笼拿下来给狗拿出来了。他把狗拿出来放哪儿了呢？给狗拿出来下地下溜达了两下，赶狗溜达差不多了，完了都给狗放在笼里，自己就上车关上门了。等于东西就丢了。是哦，这才听明白。我的天哪。你见过他爸妈吗？双方父母见过吗？见过。那咋样？对他印象怎么样？觉得他太瘦了。他爸就说他太瘦，以后你告我你得考虑好了，要不然以后你得照顾他。你爸想的比较长远，有生活。对这个人的评价除了瘦之外还有别的吗？就说挺会说话的，能说会道。他跟你父母在一起抠吗？大方吗？也不大方。之前跟我还有阿妈出去吃饭，完了等咱俩们仨吃差不多要结账的时候，他倒好，我推推他，我说你去结账啊，笑呵呵告，然后推推他不动弹，推推他不动弹，阿妈一看，哎呀，这样怎么整？那我去结吧。阿妈起来去结了，完我就不是每一次都是，那妈去结了账呀？啊，对，就有那么一次，阿妈过生日他结了账。都叫妈了是吧？没有。你刚才叫了吗？ 我说这是奶。行行行行，你们俩接下来干嘛？哎，我就想让他改一改他、这个。改啥？把钱都交给你？不是，他花钱太多了。哎，就交给你不就行了吗？你们俩现在这他不给，是不是想要财权的？我这倒没有，我就是想让他稍微省着点花。哦，现在一个是待业，一个是个体，是吧？等于你现在没工作，是吧？你做买卖，是吧？是。啊，这钱怎么够花法呢？钱自己花自己的。那你的钱是你爸妈的，是吧？我自己也有，之前上班也有存款。哦，也有存款。花钱，让我们管他的消费观是吗？就以后跟朋友别花那么多钱，是吧？对。给自己也省着点。对。听懂了没？这有问题吗？人这想法没有问题，关键我没花太多呀，我也没像人几万几万的那么花。你也没挣上几万呢。你跟他在一起他就老这么是啊，他就我说一句他就跟一句，然后我说他也不听。今天你们俩是谁要来的？我要来的。你要来干啥？别让他这么花钱，要以后俺俩真结婚过日，那孩子奶粉钱能买得起吗？让他省着点是吧？对。来吧，你们给看看怎么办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哎呀，先问男生一个问题啊。考虑过如果结婚以后家里的
还结什么婚啊？信任有多少？这份信任足不足以我们走入婚姻，足不足以让这份感情能够经得住以后的风雨？现在你们还什么都没遇到呢，就一个钱谁管都商量不出来，将来呢？所以都别过得太自我，如果真的愿意相处，想想对方喜欢什么。他喜欢买件漂亮衣裳，买吧，他也没干什么坏事儿。他喜欢管着钱，为了家里好。你们要能站在对方的角度去想问题，才有可能建立信任。谢谢。我都觉得他们之间是爱的问题了。我前段阵子我想买一块表，我向我老婆申请了3个月，她还没同意，但我并不苦恼，因为她不给我买的原因不是说那块表贵，她是说那块表太老气，你戴着不好看。如果换在以前，我会像你一样苦恼，我挣的钱，我天天在外面飞来飞去，我为什么自己的钱自己想买块表不可以呢？但现在我不这么想，因为我老婆一向很节俭，但给我买东西一向特别的大方，所以我并不苦恼。我们那个小区里面有一个男生跟你一样，就每天苦恼的就是说他老婆管他钱，所以他想尽办法的藏私房钱，把自己的一些加班费啊什么东西藏得到处都是。45岁的年纪，后来得了脑癌，得了脑癌之后呢，他老婆不光是把所有的积蓄拿出来给他治病，还借遍了所有的亲戚，现在算是基本上控制住了，他再也不藏私房钱。他说女人喜欢管钱也许是为了安全感，但其实这钱都花在了这个家庭，花在了他的病痛上。他觉得自己当年那些藏私房钱的这种行为十分的可耻。
那是一种自私，是一种防范，是一种小人之心。钱在谁手上放着其实不重要，关键是大家的脑海当中花给对方还是自己。虽然没有结婚之前我是支持彼此管自己的钱，但是如果一个男人那么的介意自己的钱不能给女人管，我觉得这个男人大概是没有多爱这个女人。而且自己用那么贵的东西，自己的女人用那么便宜的东西，难道你心里不会有点不舒服吗？他管着你的钱难道是花在自己身上吗？肯定不是，因为他自己本来用的东西就挺便宜，所以你这钱放他那儿有什么不安全？其实就是自己自私，就是我想怎么花我就怎么花，你想想是不是这个道理？那么如果一个男人那么介意把钱给女人管，我认为他是一种自私之外，那么一个女人在还没有结婚之前那么想管一个男人的钱，其实内心很清楚自己在这个男人心中几斤几两。如果你知道你在这个男人心目当中只有五分的位置，你别想通过管钱来达到七分的位置，那是妄想，反而会因为你这种刻意的要争夺财权，你会从最开始五分的位置而降到三分。这几个老师的，然后我也清楚知道了，那个自己确实把钱看得太重了，然后接下来我放低一点，因为我对你是很爱的，毕竟这么久了，然后我们也没有真正的就是发生过特别大的一些口角，都是一些生活琐事上的一些事情，这也给我的以后敲醒了一个警钟。我希望你能再一次的接受我，但是你每一次都是用嘴说。哎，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来，请关门。来吧，看看这一对自己的选择，请开门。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话筒，有请。来，见证属于这对的浪漫时刻，各位请见证。